烧好了没有挂？好吧，我自己尝了一下，完全够的。够不够的没有我们说了算，你一个人说了够的哈。我先给你们一个美好的愿想是吧？念想呀！打开看看，噔噔噔噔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来开始。卖相很好，是不是？哇！我先从哪里开始吃呢？这是土猪肉，你哪里来的土猪肉？叉叉他们家带过来，菲菲她外婆家的呀。哦，那是去年的肉嘞。啊，你看，你夹一片过来，你看这土猪肉，我告诉你，吃吧。给你盖浇一片。好绝了！快吃。这个豆腐干你哪里来的？卖来的，叮当买的呀。再尝一口。晚上不能吃这么多了。哎呀，我就吃2片菜，其他都不吃了。没人看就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它当大熊猫养，等它一考完试之后，我们3餐都不管它，当狗养。当狗养啊。就是我们吃剩下的倒点给它吃就行了，管啊。我们农村的狗不是吃剩下的倒给它吃的吗？对，要当野狗养，还不能是家养的狗。那什么意思？当野狗怎么当野狗呀？家养的狗还得给打疫苗啊，啊，还得穿个鞋子，还定期给洗澡，是不是啊？对野狗呢，就是有的吃的给一口，没得吃的管也不管。对，就是我们吃完了，它就没有就没有了。如果我们剩下有，就给它一点，这个意思吗？或者吃完我们去在雾化去。对，去我们去做雾化，然后去看小猪佩奇。吹风机，王一看2个吹风机。怪你现在，我这王爷，你现在做雾化还要看小猪佩奇的吗？他的雾化机里面，他的雾化机里面全部是。他默认去吹雾化、去吸雾化的是小孩得了哮喘。哦，这样子啊？对。你爸爸给我看那个视频，把我笑死。我说王爷现在做雾化还要看小猪佩奇，把我笑的。这块薄的。哎，对，你是这种做的薄切的。好不好吃？我们都是。好，乖，端走。你不怕狗护食？护一下。汪汪这样。